天的温度-1°C。其实我也不知道搜寻这个点到底对不对。我们刚刚一开始跑错地方了。Coffee cup before the day begins. Don't go, stay a while. We'll slow it all the way back down. 嗨，大家早安！今天是我们在东京的第7天。昨天富士山有出来了，今天早上天气更好。现在是早上5点10分。我们要冲去天鹅湖拍日出的富士山，我们要找那个风最平静的时段去拍。看起来就是说我们最晚5点要出门。哇，给大家看富士山，现在已经有一点阳光照在它身上了。哦，好冷哦。对。今天是我们2个穿的最厚的一天，把发热衣啊什么的厚衣服全部都穿上。听说现在的温度大概只有2度吧，好冷的。不过好像没有我想象中的那么冷。对啦，还可以接受的程度。有可能是因为我们已经全副武装了。也有可能。有人也要来开车，正在发动中。昨天纠结了半天，我还是决定要去天鹅湖。天鹅湖在哪里啊？我等一下给你 map code。离这边近吗？大概我忘记他是不是说20分钟。哦，20分钟是很久哎。对啊，所以要赶快出门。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车的玻璃，现在已经是好多了。我们刚刚整片玻璃上面都是霜，根本就没有办法开的状态。所以你们如果要赶时间，还要预留这个除霜的时间。刚刚有一个好方法，他就用那个雨刷水去喷它，然后把它刮一刮就好多了。不然我们不知道等这霜不见要等多久我觉得我被 Jeff 奶弄了。我昨天叫他给我那个地点的 map code， 结果好像是错的，根本没有办法输入。所以大家如果跟我一样想要查那个景点的话呢 ，map code 最好自己再验证一下，以防万一。我们现在就是要赶快去拍逆富士，希望今天可以成功拍到。就是它要风最小的时候，水面最平静的时候，那个逆富士拍起来才是最清楚。天的温度-1°C， 好像突然觉得体感还好原来有穿发热衣就其实蛮够的。各位，我们到了，费尽千辛万苦。其实我也不知道搜寻这个点到底对不对。我们刚刚一开始跑错地方了，赶快先给大家看一下。哇，有点粉红色的富士山吗？但是没有看到传说中的天鹅啊！赶快拍一下，不知道最可那边发生什么事。用してるおじさんが通るからすぐ出るんならいいけど、通れなくなっちゃうから開けといてやらないんです。すぐ来るなら大丈夫。今出てるからいいんですけど、さんこっち帰ってくるから開けといて。他说什么？他说我停的那个位置，因为他们那个钓鱼的有没有？他如果用完，他们会开车上去，那个我的位置挡到他的那个，所以拿拍给你拍。哇，你听得懂？他有比手画脚。来了，我来找天鹅了。天鹅正在缓缓的游向富士山当中。天哪，我真的是快疯了，很难找大家都怎么知道这个点的我搜寻不到，我都快哭出来。然后搜寻这个啦，这个店家。大家看一下，你就搜寻这家店，它门口这边就刚好是一个停车场。我刚刚第一次碰壁的时候，真的快要哭出来。然后
我想说，我叫 Jack 这么早起来，结果最后没有拍到，我真的会哭出来。不要哭的是我。然后我就想说，这里不对的话，我赶快往上跑。结果错估了这个天气很冷，然后我体力又不好，然后我跑上来的时候超喘，没有办法呼吸。我想说，我不会要死在富士山吧？哦，有鸭哎！哦，鸭也会飞哦！飞鸭，飞呀飞呀，小飞侠。哇，现在有风了，看不到密室是了。但是可以有天鹅。哇，好快啊！啊，它在哪？那边呢？好快啊！啊，它已经去那么远了。对啊，好快。原来天鹅游泳速度是很快的，我们都还没走下来，它就已经游去远方了。这天鹅很悠闲耶，它好像已经绕湖半圈了吧？它要过来了，你不找你的同伴一起玩吗？呼朋引伴一下嘛。天鹅在日本的汉字原来叫白鸟啊。谢谢 Jack 陪我早起。他内心的 OS 是说，这次一定要起来，不然还会有下次。这次没拍到，他一定还会想要再来一次。很冷欸，他竟然穿短袖，我们都穿发热衣跟羽绒外套，他真的不冷吗？我的手露出来都觉得好冰欸。这样看，它真的好大好壮观哦。好难想象有人爬上去这件事。好的，拍完逆富士的下一个景点呢是下吉田本町二丁目商店街。这条商店街呢，就是你们在网络上会看到有一条拍得到富士山的商店街，就是这里。刚好在我们回民宿的路上，所以决定来拍一下。这边是有一个付费停车场，如果你开车来的话，付费停车场的价钱。早上来刚好这边比较没有人，不过也蛮多早起的人们已经出现了。这个景点拍完呢，我们就回民宿休息，直到退房了。刚刚还看到有人来这里拍婚纱，对，就是要在过马路的时候拍。一早来已经算是最不阻碍交通的状况。经典场景即将现身，大家是轮流过马路了，我也来轮流一下。好啦，我们准备要退房了，最后再来欣赏一下富士山漂亮的景色。住这边的好处就是，你早上起来基本上就可以看到。如果你懒得跑点，或是你交通不方便的话，你可以在这边选对时间起来看。那我就分享一下我们这间订房。那我们订房是在网络上先订的，所以他会先预付个定金，所有的费用。那一共是33000日元，差不多6000多块台币左右，就可以欣赏这样的景色，我觉得算非常划算。这附近就是有一间那个百货，它其实蛮 local 的在地百货，但是它的店家其实我觉得种类没有到非常的丰富。虽然它是说晚上8点关，但是其实我们昨天6点多过去，感觉有一些店家就已经收起来了，所以大家买东西还是要趁早。但是好处是那边有摩斯，就算这附近你没有找到什么吃的的话，至少还有摩斯。那附近的商店大概都5点左右就关门了。所以要吃东西的话要早一点。不过这间民宿还不错的是，他楼下就有卖东西。对，它1楼有准备一些零食、饮料跟餐点。那它的餐点是比较简易的，就是那种微波白饭，然后还有咖喱酱料。如果你是想要提早退房的话，到时候我们就是把钥匙跟卡片放在他门口有一个白色的箱子，放进去就可以完成退房。我觉得台湾人经营的民宿就会格外有一种亲切感。像我昨天晚上就是它有一个小活动，是你扫 QR code 评论的话，就可以送饮料。
然后我就有点看不出来那个男生是台湾人还是日本人，然后我就问他说这样 OK 吗？然后我就是用英文讲，然后他突然用中文回答我，我就吓一跳，我就然后他就说怎么了吗？哦，没事，我只是没想到他是台湾人而已。如果你的那个穿搭风格又已经很日系的话，你就会觉得也有可能是日本人这样。那总而言之，这间民宿我们蛮推荐的，住起来很舒服，睡觉的床也很舒服。这种席梦思的床，真假的？是的，他说的。哇，这么高级哦！这个空间我觉得也是蛮大的，就是我们的行李箱推进来很方便。然后最无敌的就是这个视野，那大家就可以看一下。像我们是觉得来都来了，就选可以看得到富士山景色的房型。那真的没有，也不用觉得可惜，反正走出去或是它的楼上都可以看得到。没错。好。那我们就准备出发今天的行程啦。接下来行程就是要去那个热闹的商店街那边，我想要买那个富士山吐司，还有富士山饼干，就是差不多采买一下，然后吃个东西，我们就准备要回成田机场了。我们今天会住在成田机场，因为隔天搭飞机比较方便。不过从这边开回去要多久？大概要3到4个钟头，如果有塞车的话。其实蛮长的车程，所以粮食要准备足够。好，那我们就出发咯 Go go！ 好，我们现在的行程呢，就是购物行程。今天富士山这边温差有够大，我们早上起来的时候大概1度吧，现在应该已经15度了哦。没错，所以我刚刚还在车上想尽办法把我里面发热衣脱掉，不然真的太热。然后这边这一条商店街还不错，是这里有一个免费的停车场，停车位还蛮多的，所以你可以停在这里之后再走去那边逛。到了第一个点心是 Apple Pie， 我们可以先买苹果派。好啦，那你点了什么呢？我点了一个信州苹果派。这个是我问了 Gemini， 他说如果我们比较喜欢吃偏甜的话，推荐这一款。这一颗的甜度好像是5颗苹果甜。这边的苹果派很特别，是它有用苹果做记号，用红色的苹果代表甜度，绿色的苹果代表酸度。如果你怕酸的人，就要注意那个绿色苹果的颗数不能太多颗。这一颗的话叫做苹果卡士达派，看它们两个的形式是不太一样的。这个是冰的，然后这个是热的，然后它饼皮很酥脆，所以我觉得两个吃起来应该是不一样的感觉。要来吃咯，我还没咬之前它就一直掉血血。它那个饼皮就是很酥脆，然后里面的苹果还蛮大块的，有一种千层的感觉。它不会到非常甜，但是我觉得你如果可以配个茶也还不错。它这边也有一些饮料，咖啡、茶或是苹果汁。如果吃苹果派再喝苹果汁，好像有点太多苹果。冰的吃起来又是不一样的感觉，蛮清爽。Jack 觉得如何？再热一点会很超好吃。它有这个卡士达酱，我我刚刚觉得有没吃到。吃到卡士达酱会很好吃。记得留一点给我。那我来吃这个信州苹果派，吃起来好像那个比较好吃。如果你只想点一个的话，可以点这个热的。不过这个前提是我们两个是爱吃甜的。对，但我觉得它没有到过甜。喂，到了下一站，Fujiyama Cookie， 它就是富士山饼干，有很可爱的富士山铁盒。走吧。先选容器，然后再自己装饼干。如果以容器来说的话，我觉得富士山经典。这个的话好像就不用挑，它装好了。好装好哦，不然我们就拿他们装好的，就不用想了。好，我们这一站购物呢，最终就是吃了苹果派，还有买可爱的富士山饼干。这个铁盒也太吸引人了吧！更可爱的是，它有这个迷你版的富士山铁盒，然后它很坏，它有出这个吊饰版跟磁铁版的。然后你就会想说，我到底要买吊饰款还是磁铁款呢？我就一下拿这个，一下拿那个，然后又换回磁铁，就说你拿磁铁要吸在哪里？然后我就觉得刚刚这个对话在我们前面另外一组好像也有听到这个对话，磁铁你要吸在哪里？
就吸在办公室，你又带不出去，也可以啊。你喜欢吸在办公室的话，所以最后呢，我就买了小吊饰，想说，我的戒指好像可以装在里面哦。哦，那我们就这一站就这样结束啦。哦，这边感觉需要花点时间慢慢逛啦。如果你很悠闲的话，那我们因为待会还要回成田，不敢拖太多时间。所以富士山吐司跟布丁的话，就有缘再相见啦。我们就出发喽！再见，富士山。不过这个地方不知道为什么看不到富士山。如果这边有看到富士山，我们可能很难停车哦。哦，也对，是吧？这边很多人在踩那个天鹅船。道理来说，富士山这么大，我不知道为什么我这里看不见。也许你要上去缆车那边才会看到。哦，没关系，我们已经看过了，受够了，不够了，多了一个字，不好意思。这么夸张啊？这很冷啊。哦，你不要凌晨起来的话就还好啦。不过因为富士山你要看它是白头的状态，所以可能差不多是这个季节来，对吧？看起来差不多是这个季节，主要是我们现在刚好又结合樱花季，加上富士山，一次满足2个愿望。对，如果你不在樱花季来的话，可能会又还 OK 一点，就是光看富士山的话。没有，你要想说，我们就是把2趟日本的钱变成1趟日本的钱。好，谢谢你，说得好啊。好，我们来去开车咯。其实我认不出来我们的车是哪一台。我已经找到了。哦，看起来都一样，只知道是白色的。小小的一台，可爱哦。好，上车。I'm a travel maker, chasing dreams across these foreign lands with each new sunrise.